婴儿哭泣，咕噜。婴儿哭泣哦，咕噜的咕噜不是类似不是很舒服。可是咕噜不是很舒服，对啊，所以有点选不出。舒服不是咕噜是呼噜，那咕噜，咕噜而哭泣是所以你说是婴儿哭泣，请揭晓。好，猫咪先生其实很聪明哦，一般它的声音呢都是比较低音低频的这个呼噜声。那如果呢，当它有一些需要，它想要主人喂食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发出一些声音，激起我们人类最原始的本能，也就是呢，其实呢，我们都会有育儿育婴的那种本能，所以它会故意发出那种比较高音高频，像是婴儿哭泣的声音，你就会不由自主的去关注到它，所以它其实是在博存在感的一种表现，这样你就会喂它吃东西。